哪里？那个是一个干呕，那是什么？我也不知道是什么，反正就是希腊。对，讲希腊你就知道了。港口名字我不知道，觉得下面有什么，里面有神殿，等下应该会看到，希望看得到。然后后来就是从那边汉堡、鹿特丹、英国、泰晤士，这就是我们停的港口。他没有写国度，他写港口，因为我们就只停港口，所以港口附近有什么，我们只能看到什么。哦，我就从后面讲回来。哎，来，给你问。那个，来，那一条线怎么拉过去？它不是中间有路吗？哪里哪里？这边有路，对不对？运河不是吗？对对对，它没有连起来，它这边是有水的，有运河，那个叫做苏伊士。对对对，专业专业，感谢。想到。来，还有什么问题？随时都可以问，没关系，我讲多少算多少，没有压力。没有，现在那个就是新加坡上面那边马六甲海峡，那个有开运河吗？之前不是说要应该是还没了，因为我们每次都要绕下面，还没开运河。对，新加坡这边有马六甲，有海盗，海盗最危险的。你有遇过吗？有看过，没遇过，就海盗就像渔船一样，没什么了。他就是装成渔船，也不知道他是海盗还是渔船。我们就疑似海盗，不要太靠近哦，那个有火箭筒的，不要太靠近哦，他会拿起来吓你哦。那你会逃吗？啊，会逃，船比他快，这要跑，看到他就先跑了。我看他要不要跟他拼命。好，下一张，下一张。好，我们从远的先讲起来，荷兰，鹿特丹是看风车，你们要看这种吗？看这个我们就去新竹看就好了。我还跑到荷兰看这种，很慢呢。一开始跟他讲，哎，风车这边有。我看这，我到新竹去，科学原因非常多。苏澳还是哪里的？对，我要看这个。我们看这个的时候，我问他，因为我们之前会先做功课，我到每个港口都会先做功课。然后我们因为这是荷兰文，你知道什么？你看。D 后面 I 还有 J 篇这种Tinder 没有，他那个 Tinder 就后面就他们也不知道怎么发音，你也听不懂。然后他说 Tinder， 然后我们还在那边两个人有没有就大风扇给他看，因为荷兰人还真的不太懂英文，他们只会讲荷兰文，所以英文这个东西我去到荷兰无用之地耶。然后就这样讲啊讲，而且。到最后我们怎么到这个地点？出外这个要靠朋友。我先讲，我们在他们也是做像捷运系统的，我们在车上听到一个很熟悉的声音，国台有爵士。啊，你好啊，是啊。这个或许是，我们就问他，我们要去这个地方啊，怎么走？然后我们去的时候，我们就问他，他说，这个的话有一点远啊，我带你们去好了。你顺路吗？不顺路，他们差好几个站。他就带我们到那个地方，然后坐什么公车，用荷兰文跟他们讲，因为他们是在那边的大陆商人，然后就这样子把我们带到那边去，然后他们自己在坐车走掉。所以在外真的有需要什么，有听到可以问的赶快问，因为语言不通很痛苦啊。你去讲英文也不会通啊，我就会英文而已，我不可能去那边还学荷兰文啊，对不对？我船也没有那么厉害，会英文很厉害。好，下一张，对，这个就给你们看。那这边其实那天有点阴阴的，可是因为心情好，拍出来照片就比较好看。对，然后它图大概是这样，我们从这边渡口进去啊，那风车有，它这边是世界遗产，它120座最多的就在这里，然后另外一个好像在阿姆斯特丹还是哪，所以好运船停鹿特丹，所以有机会去看的话，我们一出来就看到这个，心情都超好，你知道我们。鹿特丹加油没加多久，26小时而已了。不要皱眉头，我们加多少油你知道？来，谁要猜一下？拜托猜一下，加多少油？10万加仑。那边？10万。我们不算加仑，我们算吨。吨加光原油，我加5500吨的油。那乘以1000就是公升，还多少我也不知道，反正就是很多。你就坐在那个仪表前面，看着油这样跑。到底要不要动？然后我们还要去估那个油到底有没有漏出来。我们工作就是这样。然后出去看到他们，真的出去，车站出去他们长这样子，这是一个小地方出去长这样子，心情真的都不一样。我希望嘉义如果火车站走出去长这样子，嘉义。担心的嘞，我如果出去台北车
这样的话那么大，我也说不好意思啦，对不对？好，继续，快点快点。这个啊，对，要讲一下，有时候语言不通也没关系，只要有跟他有人通的就好。你看，像这我好妈姐，对他们用烟来沟通，他们就在抽烟，然后这个可能是青少年吧，他说你借个烟，然后就在那边在吃烟，英语不通就乱哈啦，一手话也不错的经验。然后我们就只能在旁边看，对，然后我下一个就到刚刚鹿特丹完，我就到汉堡去了。汉堡基本上我进去是就看他的就市政厅嘛，什么这样子。对，你们有看到有没有？这就是他们最我第一次看到雪菜汉堡，我从来没有看过雪，真的。平常的小孩没有看过雪，第一次看到雪菜汉堡。对，然后这是就是市政厅吧？这个图我后来想一想。这个图没有很相似，就是他脸拖在那边，好像现在很流行嘛，所以以前人家雕像都有说瘦脸哦，这样拍照会比较瘦脸，我也不知道，反正我就把它拍回来，就觉得很有趣。然后这个图，我觉得它应该是叫台湾设计师设计，因为有点像胡须章啊，我觉得。然后如果嘉义就知道老杨翻怪书，我是看到老杨翻怪书，所以我把它拍回来，这应该是同一个设计师设计，因为颜色什么都一模一样。我觉得有趣，我就把它拍回来。然后还有，你们如果去外国，像这种他们，我们是看他一个古建筑啊，从远远看去，它是一个古建筑，很老，他说好几百年，然后而且没有电梯，他们做的，然后上去还要钱。我们说来德国这么重要的地方不去不行，去了付钱10欧吧，给他这个都不管，去就是要玩就对，工作那么累就是要去上去，你知道吗？你看。做人脸都变这样，很冷啊，冷风一直吹，吹到整个都麻痹掉，最后上去也后悔，啊不去也是后悔，就是两个都会很后悔的事情。去不去后悔，去了又更后悔，所以后来啊就经历过了就好了。这是哦，这里让你们看他们的 Starbucks， 对，他们就比较不一样啊。对，德国你看随便最多的计程车，如果你想要开什么，对啊，你想。开车如果要开双臂，一辈子的励志，我就是要开双臂，就到德国去就好了。因为你看到处都是双臂，你当计程车的时候也是开双臂，那当警察也是开双臂，对不对？到处都是双臂，对不对？对，如果你这边我开双臂就去，反正做什么职业大概都可以买得到，没什么问题。啊，一下子就到英国来了，英国。大英博物馆没什么，对，我们进去就是疯狂打卡行程，我们一天要玩很多地方，非常的忙。对，我们大英博物馆，我们不是逛一天，人家逛一天只逛一个小馆，我们大英博物馆是一天把的大概3个小时逛完所有的地方。这我觉得他们英国是还蛮强盗的，因为你看这些东西都是希腊搬过来的，我都怀疑船呢，我们的船在载东西去英国给人家，所以你看他们什么都有，像复活石那个巨人像也有，还蛮不错的。然后一下这个有限时哦，3小时之后马上要跑那个什么白金汉宫哦，那卫兵也要看。大笨钟也要看，还没玩，这一天还没跑完，我们还要去做那个什么伦敦之眼，什么事都要做，然后你看就晚了。我们坐一圈回来，那这个也是，这个过去有一个疑虑啊，就是上去20欧，好贵哦。就是既然都到伦敦了，怎么可以不做呢？然后上去绕一圈，哎也没什么，就五天了，对不对啊？可是回去就是我坐过摩天轮。对，那感受就是这样，对吧？哎，对，是英镑，刚好，英镑对，20镑不是20欧，哦，太多太多，20欧超级贵，对，大概1000块，超级贵，对。所以，那如果你想要开计程车，我觉得他们计程车很好玩，我特别注意，因为他们计程车都非常像有点大只的警卫车，对，如果像我开那个紫色的那个忍者龟应该不错，对吧？因为像他们。怎么讲？他们就司机也是非常的绅士，就是我觉得有的时候文化怎么看，你说不定看计程车都可以发现到各国的文化。对，就是等会就开。他们计程车这么多，对啊，
对啊，这都是计程车，没有规定，这都是计程车，随处可拦的。随便画的。对啊，对啊，对啊。对啊，所以那对啊，你怎么知道那是不是？车头就有牌子，车皮很像。这里，这里，这里，这里。车头就有牌子。哦。没有，对对对，那车头都有，对。然后，没关系，继续继续。真的不行，等下告诉我一下，因为是希腊，我们刚刚讲过来的希腊，然后就是神殿嘛，我们就去看了。看了神殿，这神殿都在修复。你看到很漂亮的地方，他们都要闪过那个支架，闪过那个音架，所以他们算是一个蛮可惜的。可是重点是他们天气很好，如果之后想要出国，找不到地方选，选希腊就可以，因为天气很好，不会遇到下雨天，什么都很舒服，对吧？我觉得这边最舒服。那看狗看猫就知道了，那种舒服的感觉，比其实看动物就是啊。睡到流口水，而且嚣张的是，你看这是我们船上的三管，也是我们八级，你看他丢食物给他吃，他要睡觉，他不吃。那次是我们也要一两块欧元，要丢下去不吃就不吃。然后他们狗都是有，他们是过国家公园。我曾经有看到有人骑摩托车过去，一群狗就把他围着，狗凶是凶，很凶，他们都假装睡觉，我怀疑他们是假装。然后好好吃一点，应该还有机会。吃一点啊，去没什么，就买红茶，买红茶一定要买红茶。对，像我们这个都是借机亏美的。然后我们去那边哦，斯里兰卡就是消费便宜，超便宜，所以大家都买了很多东西。全世界最便宜的希尔顿在这边，蛋糕一个大概几百块，三百块吧。希尔顿的蛋糕，上面还可以印希尔顿，蛮便宜，东西可以买。对啊，啊这是他们计程车，就是泰国你也看到，他们人很自由，也不是说很自由，就是很乐观啦，对。然后有时候乐观过头，被他弄一次，对。如果说我们被这个嘟嘟搞了一次，非常麻烦，因为他太过快。然后我就觉得，因为一趟旅程下来，两趟旅程下来，每次去看的东西都不一样，所以。我觉得这就是对我们经验的累积，因为看越多不同的地方，你可能从那边偷学一点，左边右边偷学一点，要说偷学是借用一点，所以你可能会让自己有不同的想法、不同的启发。所以我就认为大家这样都很好，出去看一定要走出去看，你窝在里面真的想法就是局限在那边，就是坐井观天嘛。所以我是大家真的都是要。多出去看，然后多出去累积交流这样子，对，这个活动很棒，大家互相交流。有什么问题？还是等一下问问题？没有，下一位了。这样航程多久？航程多久？这一趟来回77天。哇！那你下一次什么时候出海？现在是怎么出海？可能一两个月吧。就是我们，因为我下来是补正式的职业，我上去实习。再来我要变成正式，对，不一样。所以起薪是10万的那种。对，看各个公司都至少有那个价格。对，你怎么应征上？怎么应征上？就其实第一个，它这个东西很缺人啊，这行业。这个行业很死，就是说你就是行，像我们是轮机毕业，另外一个是商船毕业，毕业之后考试取得证照，对，国家考试取得证照，合格受训都过了。通常有些比较小型公司说不定会打电话给你，不然投个履历，一间投上去，你可能等一两天、三天，他没有回你，下一间就上了。因为他们现在世界上船员越来越贵，他们以前都用外籍船员，可是现在怎么讲，外籍船员薪水跟你台湾船员长得一样，你为什么不用台湾的比较好，大家比较好管理沟通，在传递命令或者是大家互相合作上也会比较好。台湾的船运公司跟国外的船运公司薪水会差很多，薪水会不会差很多？我觉得不会，但是制度上我有听到不太一样。我们是奖金制度，然后所有钱都是拨在那个你的薪水里面。但是外国他们有所谓的，他们休息就是我们休息是可能回岸上工作，他们休息可能是做六休六。做六个月，另外六个月就是休息，休息就是纯粹休息，你半薪，然后休息，看你那半个月干嘛，去钓鱼，半年都没事。对，半年要去做一些事都没关系，
可能卖姜饼鸭的。对啊，对，你要卖姜饼也可以，做什么事都可以。对，所以为什么他们说，大家都还有进步的空间？你们听起来好像很好，可是你一踏出去跟别人比，也不一定比较好。可是你又比起那些缅甸其他国家的，说明又比他菲律宾又比他蛮好。所以有时候这种东西就是好不好是比较出来的，这样子。都可以问。船上都在干嘛？我的工作是我们上去就是维持机械正常运作，从主机、发电机、进油机、水，你就是你们在陆地上看到所有东西，我们在船上都要有电什么，我们都要负责让它会动、有，然后正常工作，然后尤其进出港是不要出事，因为撞了一下码头，可能是1000万欧元，然后被船公司的钱都被扣在里面了，很严重，所以这个他们是非常注重，所以他们宁愿你人的薪水再贵都没有他那些货物跟船，所以他们花这个钱绝对是值得，因为你觉得值得的价，他才会用那个价钱给你这样，对，你的价值一定超过那个价，那你们一趟，对，没关系，所以你是海大的吗？对，我是海大的。那你刚刚不是有一个就是你的船停下来，然后看到港口长那样？嗯。那你觉得在接我们这里停下来，你希望是基隆港口长怎样？基隆，我是觉得第一个我们船太大，我没有停基隆港，因为我们船开不下来。可是再来，我是觉得我们基隆港可能就是它那种视野的开阔感，或者是说建筑物的。人家建筑都会去包装，去运用，可能是用它当地的特色，或者是它会让人家感觉不一样。就是踏到这个陆地后，我就觉得这里是哪里，这里是哪里。对，它有一种比较像是认同感也好，或者是跟别的地方拉出来不一样的感觉。对，因为像我们也是真的菜鸟，我们才跑一两趟，没几趟。他们有时候跑，他们。有些船员跑，我们像那个跑10个国家都不能拿出来讲，他们可能少说是50个，甚至更多拿出来讲。他们说你到什么港口看到会是怎样？每一个港口都有它的特色，这样子。所以这个问题其实是也想问在座大家，如果是基隆港，你想要看到的这些，像那边啊游轮啊，我觉得如果你可以做一点事情，想让大家看到基隆港是什么，然后那个特色。所以我想送给大家一个小礼，等一下没有加麻烦，这就是一个。然后未来你会把这个当做你的终极职业吗？就是。我觉得以我目前的规划，我大概是先做一个短程的规划，看是3年5年之后，我在这个行业我能得到什么？我如果还缺什么，或者是我后来还需要再下来再学习的，对，因为我们才大学毕业，还能学习的路很多，因为。只是听很多教授讲说，他们学一学觉得哪里不足，他们想要再下来，有些去那个大陆的大连海事在念书，有些到英国去念书，回来当教授，或者是任何的机会都有可能，或者是我到别的国家发现他有什么 idea 不错，拿来台湾觉得不错，或者是台湾什么东西带给他们会让他们便利的话，是不是？我是觉得这样子的交流才比较有意义。如果说。你只是每一天的都走这一条路的话，因为人会有一种比较怠惰感，就是坐久了会比较厌倦。每个人特性，有些人特性，像有些人觉得教书一直教这样子，他可以适应。可是我是觉得我对一成不变，或者是说我比较想要找比较会有变化的人。OK， 如果没有问题，我们就快点讲。